盘点睡在下面的呼噜妹。不好意思，我怎么睡下铺了？不好意思。喂，衣服不穿衣服，赶紧把衣服给我穿上。哦，好吧，好了，穿好了。支付宝到账100万元。你刚碰到我什么了？我刚睡得迷迷糊糊的，我啥也没碰到。真的？真的。你给我保证。我保证，我啥也没碰到。还有，你下次睡觉能不能把衣服穿好？好，知道了。你要做不到，你给我搬走。好，行，现在可以睡觉了吧？都困死了。哎，你把灯关一下呀！啊？喂，把灯关一下呀！你不关我就天天裸睡了啊！8点半了，起床了。喂。你快点出去一下，我要换衣服。哎呦，你在这里换就行了，我又不看。不行，快点。哎呦，等我迟到了，你快点行不？要不行我戴个眼罩。啊？那你要敢偷看，你就死定了。不看，你换吧。你不可以偷看啊！我不看，有什么好看的？喂，你好了没有啊？不要催我啊！你快点啊，人都迟到了。什么情况？喂，怎么走了也不说呀？有病啊！什么人呐？今天挺凉快的。喂，干嘛？你今天早上走的时候为什么不叫我？你知道吗？都是因为你，我迟到了。哦，不好意思啊，我忘记了。这都能忘记？哎，我真服了。这什么声音啊？打呼噜啊！这么吵，我还怎么睡啊？你干嘛？有病啊！不是，你晚上睡觉打呼噜太吵了，我睡不着。那你不会跟我说一声？好，行，你别打了行不？我明天要早起的。我不打就是了。困死了呀！能不能把灯关一下呀？你出去一下行不？我换衣服。我刚刚回来，累死了，让我休息一下。你干嘛？流氓！我都说了我要换衣服啊！哎呀，你不知道说一声啊！我跟你说了。知道。出去。把门带上啊！喂，你今天我有名字的好吧？以后叫我酒窝。酒窝。喂，你今天晚上能不能不要打呼噜了，让我睡个好觉行不行啊？我今天上班满脑子都是你的呼噜声，我要怎么上班啊？听到了没有啊？我跟你说话呢。喂，有病啊 ！Later， 不可理喻。干嘛？给你吃一个蛋黄派。不吃，不饿。那，你今天晚上先用这个把耳朵塞住，应该会好一点。那你不打不就行了吗？那我又控制不住。真。酒窝，今天我们随便吃一点，你不要介意啊。没事啊，挺好吃的呀。哎，我问你啊。你还穿着我的丝袜，变态吗你？主要现在还没有发工资呢，我也没钱买。主要穿的也挺舒服的呀，就是穿上去有点脚痒，不会是你有脚气传染我的吧？你才有脚气呢。那没有最好嘛。那你这2天晚上睡得怎样？有没有吵到你？还行吧，这2天都已经习惯了。真的？真的呀。
不过没关系啊，到时候有床位的话我就搬走了。搬走啊？对呀，我们不可能一直住在一起啊，那多不方便啊，对吧？我吃饱了，我先走。哎，不是你说走就走啊？什么意思啊？喂，你不吃了吗？有病啊！好，来打包。哎，九哥，你去哪里了？妈，干嘛呀？我刚刚逛超市，顺便帮你买了一双。哦，哎，你顺便再帮我买条内裤呗。不是，我发工资一起还你呗。喂，行不行？又不理人了。怎么了？一惊一乍的。你今天晚上睡我床呗？你想干嘛？我可是正经人。你想啥呢？我刚刚在家门看到一只老鼠。老鼠？对啊，我最怕老鼠了。哦，你等我睡着了，一打呼噜，他们应该不敢靠近的。你有病啊你！不下来算了。喂，我下来还不行吗？喂，有病啊！睡哪里不是睡嘛？喂，把灯关一下。知道了。晚安，葫芦妹。Later。哎，你在我床上干嘛？我给你买了个新床单，你这个都臭了，你闻闻。什么臭了？我这就是男人味太重了，好吧？男人味都馊了，你闻不出来吗？有一点啊，那谢谢你哦，又给我买床单，又给我换床单，我怪不好意思的。你看你换都换了，顺便帮我洗了呗。你想得美啊！那我自己洗吧，我丢到洗衣机里面了。哎，等一下，王月。啊？你沐浴露呢？你要我沐浴露干嘛呀？喝呀，难不成还洗澡啊？你的沐浴露呢？我的用完了，不借就算。啊，借，皇上那瓶就是我的。炸！这就是你沐浴露啊？对呀。洗洁精呢？哎呀，这瓶子里面装的是沐浴露。你怎么拿这个装沐浴露啊？你管我拿什么装沐浴露？能用不就行了嘛？神经病啊，真的。王月。嗯？你过来。干嘛？你过来。哎呦，你说呀。你是不是偷我沐浴露了？没有啊。我说我的沐浴露怎么用那么快，全都到你瓶子里了？说你倒了。就倒了这么一点。哎，又生气了。再给你买瓶新的呗。喂，有病啊！那干嘛？给你买了个沐浴露，以后不要用我的了。哦，谢谢啊。等我发工资我还给你啊。不用。这个是玫瑰花的味道吗？我用你那个用习惯了。那用不用？用没有？啊，用。哎呀，终于下个早班啊！哎，九哥，你今天怎么下班这么早啊？今天又不忙了。哦，九哥，咋了？能不能跟你商量个事儿？什么事？借我100块钱呗。100？嗯，发工资我还你。那你打个欠条。100块钱还打欠条？不用了吧？喂，我打还不行吗？哎，给你欠条写好了，可以了吧？你要出去吗？对啊。干嘛去啊？看个电影啊。跟男的女的？一个女同事，今天不刚好有时间吗？不见。哎，什么情况？怎么又不见了？我欠条都打好了。喂，有病啊！哎呀，不借拉倒嘛，问别人借，真的是。嗯？车胎怎么没有气了？让我们荡起双桨，
小插腿。葫芦妹，你怎么了？滚啊！你今天怎么没去上班？肚子痛，肚子痛，你是不是吃坏什么东西了？痛经。痛经？要不要帮你叫药量？你有病吧你？你休息一下就好了。哦。哎，王月。嗯。你帮我去买包那个呗。什么东西啊 ？Later。第一次给女孩子买这个，有点尴尬呀，好像都是人。这个多少钱？什么东西70块钱。什么？70块钱。对，多少钱？10块钱。哦，对，红糖水给你煮好了。这么大的碗呀？没有碗，就这一个碗，你赶紧趁热喝了吧。那个还有什么要帮忙的吗？没有的话我就上去了。没事。哦，行。哎，王月。嗯。这一共多少钱？我转给你啊。没事，哎呦，你平时帮我买那个，这小钱。多少钱？我转你啊。23块8，8毛就算了。一个字，绝。哎，九啊。啊？我们什么时候搬的宿舍啊？今天下午呀。怎么没有人通知我呀？我哪知道呀？那我住在哪里啊？你还睡我上面啊？我帮你把床都铺好了。我枕头下面的内裤呢？我哪知道呀？哎呀，那个厕在哪里啊？那我就憋不住了。完了，好像没有纸，这可咋整啊？晾干吧。谁？我忘记告诉你了，你为什么没有纸啊？你看拿，我给你拿纸啊。我有纸，我带纸了。王月。嗯。你干嘛呢？我就腿麻了。带洗衣液过来了吗？带了。在哪边啊？在外面。啊，我出去一趟。哎，王月。嗯。你今天没上班吗？不舒服，请假了。你没事吧？没事，吃了点药，好一点了。哦，那你饿不饿？我做了饭，要不要一起吃点？你还会做饭？当然了。那你帮我端过来行不行？那我喂你吃好不好？那多不好意思啊。爱吃不吃？好，你喂我吃，喂我吃。喂 ，later。这你做的？嗯，你尝一下，看味道怎么样？可以啊，葫芦妹。好吃的话，我以后可以经常做的。但是我没有这个口福哦。为什么？公司那边新腾出来一个床位，可能今天晚上要搬走。喂，哎，干嘛呀？别吃了，赶紧搬吧。我还没吃完呢。喂，有病啊！阿姨。喂，这里是1303吗？是呀，你是在这下铺住吗？对呀，什么事儿？没事。哎，王月。嗯？你不是搬宿舍吗？搬宿舍？啊？没有啊，你听错了吧？没有吗？对啊，我怎么可能搬宿舍呢？我晚上听不到你呼噜声，我能睡得着吗？累死了。哎呀，洗个澡去。王月。啊？好像没热水了，我刚洗完澡。不是，你咋用这么多热水啊？你身上这么多泥吗？滚呐！算了，我用冷水洗一下吧。哎，等一下，我里面衣服还没收。开灯干嘛呀？哎，王月。嗯？我睡不着。干嘛？自己打呼噜把自己吵醒了？你有病吧？我失眠了。我们天天上班这么累，你还睡不着，还失眠啊？你陪我聊聊天呗。这么晚了，你想聊啥呀？你觉得我以后会找个什么样的男朋友啊？这我哪知道啊？这是看缘分呗。
你会找个什么样的女朋友？不打呼噜的吧？开玩笑的嘛！喂，有病啊！啥？你干嘛呀？你不是失眠了吗？你把这衣服洗了，你就睡得着了。一天没洗吗？也可以啊。想不美，我关灯睡觉。上个厕所。你怎么了？一瘸一拐的。刚刚摔了一跤，没事吧？没事，就沐浴露打翻了。哦，你翻就翻了呗，你这人没事就不行了吗？你的沐浴露。你怎么那么不小心啊？谁让你把沐浴露放在地上的？盖子也不盖，害我摔了一跤。那不是方便拿吗？这我新买的沐浴露，那我用什么呀？大不了再赔你。好，我要玫瑰花味的。那你先帮我拔一下呗。等一会儿。王月，嗯，帮我吹下头发呗。我自己头发懒得吹，给你吹头发。哎呀，我刚摔了一跤，手好痛哦。哎，我吹不好啊，算了算了。沐浴露还要不要？要啊。好，行。干嘛？我不吹了。我说我吹不好，你非要让我吹。喂，有病啊 Later， 下班喽。哎，葫芦妹啊，滚呐！不是有没有热水啊？有啊。嗯，洗个澡。哎，王月，嗯，那阳台上衣服都干了好几天了，能不能收一下？我都没地方晾衣服了。我收回来放哪里啊？柜子里了。我的位置都被你占光了，你让我放哪里？你好歹给我腾个位置啊！那女孩子衣服本来就多呀。那我现在给你腾一下。哎，等一下，干嘛？我自己腾。那你腾，我现在去拿衣服。王月，快，我坚持住了。来了。哎，好了。这么大位置应该够你放了吧？啊，行吧，就这样吧，我去洗澡去了。王月，嗯？你下来帮我叠一下床单呗。哎呀，你干嘛老找我呀？这宿舍里只有你，我不找你找谁啊？哎呀，我刚躺下，你自己叠吧。你的床单。好了。你干嘛？慢点行不行？你撞到我了。我不跑过来怎么叠啊？行了吧？等一下，还要叠一下。好了吗？好了。你是叠床单吗？你这分明是想撞我。我又不是故意的。行了吧，我睡觉了。来，王月。嗯。还有2个床单。我不叠了，你自己叠吧。不叠了。怎么又生气了？我叠还不行吗？喂，有病啊！天都黑了，怎么还不回来啊？哎，王月，你怎么站这里？不上去干嘛？我钥匙丢了，怎么上去啊？啊，你在这里等多久了？也没多久。那走吧。王月，干嘛？你钥匙丢了，怎么不给我打电话？你没存我号码吗？存了呀，怎么了？存了你不给我打电话？我给你打电话，你接得上吗？你那么忙，我忙啥？我不忙。忙我忙你心里清楚啊。清楚什么啊？莫名其妙吧？你这是给我带的吗？拿过来。干嘛？给我吃一点啊！你刚才应该吃过饭了吧？你还饿吗？王月，今天是不是等会下班了？你说呢？本来想上去问你拿钥匙，结果你跟个男孩子走了。我跟别的男孩子出去，你这么担心我啊？吃醋了？
怎么可能？要不是我钥匙丢了，谁等你啊？有病啊！王爷，今天下班等我一起啊。我不等，你那么忙，你有时间管我吗？行，你要有钥匙你就自己回来。下班，不等他下班，等他下班，不等他下班，等他下班，不，这不是昨天那个男孩子吗？昨天约的葫芦妹，今天约别的女孩子，一看就是渣男。就知道你今天会等我下班。我钥匙丢了，我不等你等谁啊？说你等我下班怎么了？直男。你说谁直男呢？直男都比渣男好吧？喂，有病啊 Later. 累死了。葫芦妹，怎么？你这边有没有亲戚啊？亲戚没有啊？没有表哥表弟、堂哥堂弟之类找你玩？没有啊。完了。哎，你问这个干嘛？没事，我随便问问。王爷，给钥匙给你，我明天晚上有事，你不用等我了。明天干嘛去啊？想知道吗？我可以告诉你。我才不想知道呢。真不想知道？你这人真奇怪，你想去哪里，我能管得着吗？你想去哪去哪，跟我有啥关系啊？今天王爷，你怎么也在这？哦，我路过，我先回去了。Later. 王爷，给你带了份烤鸭。我不吃，我要吃我自己会买。你怎么了？没事。是不是我刚刚跟别的男的一起，你生气了？切，我生哪门子气啊？他是我们辅导员。行，辅导员咋不辅导我？可能你是临时工吧？你啥意思啊？好，我临时工，你正式工。我不是那个意思啊！你不信，明天可以等我一起下班啊。等会我钥匙配好了就给你，我才不要等你下班。等我一起下班不行吗？你不是已经有人等了？钥匙我早就给你配好了。配好了为什么不早点给我？喂，有病啊！ Later. 王爷，是不是等我下班？坐我自行车可以吗？走吧。哎，你这胎怎么了？胎？哎，我胎怎么又没气了？是不是又被谁扎了？怎么链子也断了？那怎么办啊？那要不你先扫这个车，你先回去。没事，我们一起推回去啊。那要不你帮我推回去，我扫这个车。你干嘛？喂，等一等，我逗你玩的。葫芦妹，车修好了，走吧。我带你吧。你会骑吗？会。你别把我摔了。不会的。跟我上了啊！你别碰我。谁要碰你啊？走吧。啊？这车也太难骑了吧？骑很久了吧？对呀，因为是二手的，花了50块钱买的。哎呀，我下次换了就别修了，我换个新的吧。你帮我买啊？可以啊。那我天天来接你。真的？我开玩笑的，我怎么可能让你买呢？来，我来骑吧，你骑得太慢了。哎呀，我先上床了。哎，王爷。这灯怎么不亮了呀？是吗？看一下。可能是灯坏了吧？那怎么洗澡呀？灯坏了可以洗澡啊，又不是没热水了。王爷。等会我卫生间的门就不关了，你不去往里面看。为什么呀？灯不是坏了，黑漆漆的怎么洗啊？
你手机不是有手电筒吗？那太暗了，我怕黑。有什么好怕的呀？我就是怕嘛。你转过去，注意下来啊，听到没有？好，行行行，谁要看你啊？ Later. 好了没有啊？我要下去啊，我上厕所啊。哎呀，好了，王月，要不你把灯修一下吧，这样太不方便了。我现在这么晚去哪里买灯啊？那要修也是明天修啊。那你明天不要忘记了。那个灯我们俩 A 一下。你怎么连个灯也要 A 呀？那要不就算了呗，反正我也不吃亏。那到底 A 不 A 啊？喂，有病啊 Later. 王月，今天不要忘记把灯修一下啊。知道了，知道了。钱够吗？不够我给你啊。够了吧？真够了？就当够了吧？什么叫就当够了吧？就当够了，就是不够啊。那你不早说，下班等我啊，我们一起去买。你直接把钱转给我不就行了吗？不行，我陪你去。啊？有啊。哎，我说的多话，我正好没事，我跟你一起。我跟他。那个，要不你跟他一起去买吧，我要不就先走了。Later. 王月，你等等我呀！哎，你不是坐人家车去了吗？你快去吧，等我天黑了买不到灯了。干嘛？王月，你尝一下，看味道怎么样？哦，看着挺不错的。好吃吗？真好吃。你在哪里买的？我妈做的。你妈做的？你妈不会是卖月饼的吧？这跟店里没什么区别啊。我妈做了一下午呢。做这么长时间啊？那你妈挺疼你的呀。你不像我妈，我妈才不会给我做呢，就知道吃。哎，你怎么了？你咋不吃啊？我想我妈了。哦，想你妈了。要不我带你看月亮呗？去哪里看啊？月亮爬上来，你也在身边想着你的最爱。王月，月亮爬上来，你就带我看这个月亮。对呀、这不是月亮吗？还是蓝月亮呢？一个字，绝！好了，到了。你看，好圆的月亮啊！对呀、月亮，你好。什么命啊，还那么大声啊！我就是神经病，王爷，你个白痴！就我睡觉打呼噜。哎呀，你不能说点心里话呀！心里话，呼噜妹，你听好了，昨天修灯的钱还没给我。什么呀？这就是你心里话？对呀、你啥时候给我啊？别说话，我看月亮。你什么时候给我呀？我拿月饼钱抵了。什么？月饼不是你请我吃的吗？那我不管，我吃都吃。那我吐给你来。那你个钱，那你给我呀？不给，你这人怎么这么无赖啊？我就无赖。你陪我去夜跑呗。夜跑？好端端去夜跑干嘛呀？他们说我最近长胖了。哎呀，天天上班这么累，哪有力气去夜跑啊？你就陪我去嘛，我在这里又不熟。哎呀，不想去。哎呀，你就不怕我一个人跑丢了？怎么可能？去不去啊？好，去，先下来。 Later. 嘿，好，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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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干嘛？走不跑了？你有病吧你？我让你陪我跑步，你骑个单车。那要不是怕你迷路，我骑单车我都不愿意出来。不是还不好啊？我都困死了，回去了。那你去帮我买瓶水，渴死了。这黑灯瞎火的，我去哪买水啊？你从这里走到头，左拐20米，有个便利店。哎，你不是对这不熟吗？我觉得这附近熟。这还附近啊？我们都跑出10公里了。回不回去啊？喂，有病啊 Later. 你下次能不能不要这么晚点外卖了？怎么了嘛？我今天又白跑了。我点了，你可以不吃啊。反正都怨你，你明天还得陪我跑。你别老找我行不行？你找别人不行吗？别人都是正式工，哪像你这么闲？你啥意思啊？我临时工不比他们干的活少，真的是。干嘛？去不去嘛？我不去。不去还不行吗？哎，这谁的猫？我的吗？你的猫？嗯，我咋没见过呢？之前一直在我朋友那，当然没见过。哦，哎，咪咪，咪咪，挺可爱的，叫啥名字啊？他叫豆子。豆子，哎，豆子，叫声爸爸。滚啊！干嘛？你占我便宜啊！谁占你便宜？我让他叫，又没让你叫。我是他妈妈。那叫爷爷。我开玩笑呢，我先去收衣服去了。胡了妹，你有没有见过裤子？裤子？你去阳台上找找呀。我刚找过，没有。你裤子什么颜色啊？绿色的呀。绿色。嗯，那个是你裤子啊？对呀。你不会给我扔了吧？怎么可能？ Later. 哎，胡了妹，你带我来商场干嘛呀？给你买裤子呀。给谁买裤子？给你啊。你给我买裤子？对呀。你掏钱给我买裤子？对，我掏钱。不用 AA。不用。你确定？确定。那就这家吧。不过来。嗯？干嘛？这个拿着吧。不是还买啊？不一条就行了。哎，葫芦妹，今天谢谢你给我买的裤子啊。没事啊，我上次修灯的钱不也还没给你吗？你这样说的话也是哦。哎，对了，你明天去干嘛？我陪你啊。明天有个同学要来，我不去接他嘛。你上次说的女同学？对啊。你干嘛？这个颜色不适合你，你还是穿你的绿色的。你啥意思啊？不是说好给我买的吗？喂，有病啊！啊！王爷，王爷，嗯？你看见豆子了吗？没有啊，怎么了？豆子不见了。你去外面找找呀。哎呀，我找过了，不知道去哪里了。豆子离家出走了？滚呐！快点下来帮我找找呀。好好好。Later. 豆子，豆子，你爸爸妈妈来找你了。你有病啊，烦人！豆子，豆子，哎呀，你别着急啊，这豆子肯定丢不了的。我们这样找不行的。那怎么找啊？要不你去那边？那你去哪？我就在这边，我们俩分头找，从上往下一层一层的找，然后猫是不会往下跑的，只会往上跑。那我去那边。那等会儿我接个电话。喂？啊，你到了是吧？那行，我去接你。好好好，葫芦妹，我女同学到了，我得去接她。那你去接他吧，我自己可以找。要不你等我回来，我们一起走。喂，有病啊！
Later. 喂，小雅，我已经到了，你在哪呀？王月，你干嘛？你怎么现在才来接我？我都快热死了。哎呀，小雅，别生气了，我刚刚有点事儿。什么事比接我还重要啊？也没啥，就是哎，你怎么来合肥了？想你了呗，来找你玩，不可以呀、他那个就是报销金的。我说不可以行吗？你给我再哦说一遍。可以，肯定可以啊！我热烈欢迎啊！哎，你最近我感觉变样了，我哪里变了？不好看了吗？感觉变瘦了。那不还不是等你等的呀？我都快饿死了，好吧？快点请我吃饭。我现在还没发工资呢，你来的太不是时候了。你从小到大就这样，铁公鸡一个。哎，小雅，你去哪里啊？等等我啊！我请你还不行吗？等等我，你这都是。